王伯荣，资料照，特派记者林振坤社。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亚冠赛今天将上演台日大战，日本将推出横滨 NA 年轻强投金永生态先发，日本队也将大王王伯荣视为最大警戒。金永生态对此也相当谨慎，他表示会遵守监督宫内角的策略，全力压制王伯荣，并赞大王是一名超乎想象的打者。金永生态昨天受访时表示，自己目前状况还不错，球队首战打出逆转胜，希望自己能把士气延续下去。而被问及要如何对付台湾最强打者王伯荣，金永说他知道王伯荣曾经在台日对抗赛炮轰泽本昂大，是一名超乎想象的打者，而且他也不畏惧左投，但自己会尽全力去封锁台湾队打线。金永生态在日职也与旅日好手杨代刚对决过，二打数没有被敲出安打。金永表示，杨是一名难缠的打者，会避免被敲出长打，一垒安打还可以接受。金永生态，资料照，特派记者林振坤社。